然后里面是独立包装的，宝宝哈，它每一个都是就是单独包装的哈。这样它，宝宝你带。因为马上离中秋节只有10天了，宝宝，只有10天了，榴莲的价格会越来越贵，到时候你想送人都来不及。对，想送的话，你只能买那个超市去买那种100多块钱、200多块钱的，是不是？对，100多一盒，200多一盒。要冷冻保存，宝宝，一定放冰箱冷冻保存哈。对，冷藏放不了。因为零添加嘛。零加。